挨个价吧。这附近你挨家打听打听，咱家最便宜了，一年20万。20万？开什么玩笑？知不知道什么叫讨价还价？不盘了，走走走走走。站住！那是黄金儿。这20万怎么回呀？你怎么回？你还？你先还一个呗，威成了呢。地方我已经看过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们三个人去开店，我在二楼监视你们。演戏嘛，叫全套。麻辣的3号桌啊！我们家的龙虾那是超级的棒啊！做点尝尝，还想吃啊？咱们最近的戏是不是演的有点过了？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